车 taxi， 它是计程车的意思。今天是 Klook 一日游行程，7点26分。在这里，走，请跟我们走。小路干嘛？睡觉？准备要睡觉了。可以呀。So the agriculture products over here, I mean, is very rich in Hokkaido. Even like the milk.菊花被风吹了，一个人来都是选的呀。哎，他的肚子脏脏。救火！好可爱哦！雪好吃吗？大線の外でご覧ください。有一只脱队。下通って帰ってくるんじゃない？来找对手套，妈妈想要跟你分享。紧不嘴，紧不嘴。搁在哪里？蚌壳精。好，把你的力一圈。我不是蚌壳精啊！下雪，也没看到俊哦。你的衣服都湿掉了。吹水。是柯南吗？你是柯南吗？因为你的帽子要戴起来啊。哇，柯南！哇呼！好了，好了，好好玩哦！好好玩。
walking outside and then yeah. Oh, there's only 4 carriage. You have one more journey to go back. Alright? Yeah. Thank you.漂漂漂！我们的饭店，拿手把打开。我们这边学宫崎的，雪哪里？我冰了，我冰了。好多雪，我的脸都是雪宫崎。各位粉丝，各位粉丝哦，你们有吃到雪吗？我们车上，跟着你鼻子上面都是雪，我们车上一直被撒气死粉。撒气死粉吗？前面还有个大陷阱，走了，小心小心小心。雪太多了吧？会滑会滑。哦，成功了！哦，快点，我洗。哦。